大家开始要上课咯。好，做你们现在做的。哦，这个松紧度剪得不错哦。你怎么了？好，很好，继续哦。好，这边，哎，对对，这边把它梳直就好。好，那现在大家自主练习，等一下就可以休息吃饭了。好。老师你好，欢迎加入我们。可是这几次看你都很不开心，你有什么烦恼吗？烦恼吗？我也不会讲哎，我不懂他们为什么都这么开心。我家来一年多了，我觉得这里不是我想要的生活，做人家媳妇好苦，娘家又好远，我连一个说话的人都没有，我想回家。你说的这些我都懂，我们都经历过了，我们一起到那边聊一下。我们都是过来人啊。真的吗？可我看你很开朗，你也曾经像我一样这样不适应吗？真的啊，其实我啊，当年我在广东东莞的公司上班，因为我叫施三，在朋友的介绍下认识了姓吴的先生，所以大家都叫我吴四三。虽然我的家人一直舍不得我嫁那么远，但是怎么说呢，出生之犊不畏虎，或者是说真爱无敌，我就硬着头皮嫁了。原本婚后要继续留在大陆生活，但是为了小孩的教育、医疗等等，就过来台湾生活了。头几年，我和婆婆的相处不是很好，我非常的不适应。来，宝贝，这杯茶恁饮下来，辛苦辛苦。老公啊，我家囡仔拢从医院回来了，那你赶快去把叶嫂叫过来啊！因为我之前有跟她讲过，请她来照顾我跟小孩子坐月子。叶嫂老妈已经在死掉了啦，因为在咱庄家所在吼，无咧流行这叶嫂这啦。啊，咱较袂传出去去用笑，而且都有大家甲我伫咧。哈，怎么这样？上一次我在请的时候，你们都没有反对呀，那都已经计划好了。现在小孩子都抱回来了，那要怎么办？无问题啦，有老妈甲我伫咧，无问题啦。说也没说，辞退你的月嫂。对呀，除了这个，我在家里做家事、整理东西，我婆婆都不满意耶。我压力哦大到开车出去哈，我都在车上哭。压力一直累积下来，我觉得我快要崩溃了。我想，我一定要走出去，我不能每天都待在家里。经过一方的争取，我终于可以去上课了。上课啊？对呀，政府有在补助新住民相关生活适应辅导班、职业训练课程，还有协会补助等等。我就是参加其中的美法课程。后来呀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
好，各位亲爱的，今天呢我们的课程就结束了哈。然后我本身呢是贵州的新住民，所以今天给大家指派一个功课，就是回到家跟自己就是相处不融洽的家人说一声谢谢。然后下次课程的时候呢，我们再来分享一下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好，谢谢。妈，多谢你教带囡仔，让我当去读册。无啦无啦，这无什么啦，这无什么啦。哦，各位亲爱的，很开心我们昨天的功课都有完成。今天呢，我们再一个功课，就是回到家跟自己相处比较不愉快的家人，就是在夹菜跟盛饭。好，然后下一次再分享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。妈，今晚好哩。哦。妈，这阿香英的红菜头，你吃看麦。啊，你嘛吃看麦啊哩。啊，你今麦上课上晚啦？未歹啊，今麦就教做头章啊。啊，囡仔拢乖乖啦吼。囡仔不是你的错吗？啊，你出来找老母啊！对啊。哇哦，这个课程好特别哦。对呀，老师真的是我的贵人呢，不但让我抒发了内心的压力，还舒缓了我们跟婆家人的关系呢。那你和你的婆婆应该不会再有矛盾了吧？你也算苦尽甘来，我也这么认为呀。所以之后不管是顾店、整理物品、煮饭、照顾公公等等，我都甘之如饴。后来我决定为这个家付出更多。因为我后来有再去上美睫的课程，所以呢，我就开了一间工作室，生意非常的好，也教了许多的新住民姐妹。但因为也要兼顾家里的事情，我调整工作，又在基金会当客服老师等等。最后，为了更好的照顾公公，家里因此决定雇用外佣来帮忙。我时间上突然空闲了下来。那后来呢？你闲下来的时候在做什么？其实我也是闲不下来的人。我之前说过啊，我回台湾是为了照顾家人和小孩子。那我的双胞胎呢，他身体比较弱小，加上啊之前的爆发的食安问题，我就决定自己养鸡，让家人可以品尝到营养、安全又好吃的鸡蛋。养鸡其实也不是随便养养，我开始做功课，所有的事情都是从零开始。我去农委会以及智慧农业大学上课，认识了黑水虻，用黑水虻的幼虫来养鸡，它是以厨余、动物粪便、动植物尸体等腐烂的有机物为食，而本身同时又是很好的蛋白质，含有抗菌肽，可以喂食给鸡、猪等动物，彻底完成生态的循环。后来也以此参加并获得新住民的创业加速器、移民署的新住民创业比赛等等。有了这些奖金，我开始建设我的鸡舍、农场，布置得更有规模、更完善，也开办了食农教育的课程。后来，因为我先生之前在大陆身体不好，因为朋友的介绍，有吃辣木的产品改善了很多。我想说，能不能自己来种植呢？所以就到台南的亚蔬中心询问。成功地获得了种苗与种植的方式。
于是就自己尝试种植，也成功把辣木种起来。现在也研究开花了好几种辣木相关的产品哦。哇哦，那你好厉害。不是我厉害，我其实非常感谢这一路走来帮助我的所有人。当我决定走出来后，我得到很多的善意跟帮助，而且我才发现，其实不是我婆婆不喜欢我，只是她用她自己的方式在关心我。例如啊，之前我以为她嫌弃我不会赚钱，其实她是担心我们的经济，因为互相不理解，所以就处得不好。当我走出来以后，我们用不同的角度跟心态去看待事情，那我们的关系就处得越来越好了。彩虹啊，你先吃饭啊。爸是草莓，阿妈是这秋菜。嘿啊，啊这不是你故乡的秋露菜，啊做起来不是工作麻烦的吗？哎呀，不要紧啦，袂麻烦啦，大家爱食较重要啦。妈去地食看麦，看我今仔做有好食无？啊，你煮的都蛮好食。所以呀、啊，我现在决定当一个可以伸出手拉人一把的人，让所有的姐妹在这里可以更自在、更快乐的生活。我证明了我的价值，希望你可以了解，只要你愿意，你可以创造不一样的人生。谢谢你，跟你聊完，我心里真的舒服多了。那就好，一步一步来，以后会更好的。其实啊，政府很重视我们的生活跟感受，制定辅导了一系列的课程跟活动，不但让我们学习了一技之长，还丰富了我们的生活呢。走吧，我们继续去上课吧。